好了好了，知道了，打不开就给我接着想办法。我也没指望你们立刻就把它拆下来。啊，真是寂寞，居然要和这些连人类的语言都发不出的野兽为伍。既然你这么想，为什么不多和我们聊聊天呢？是呀，你要是觉得一个人太孤单，随时可以来找我们。聊天吗？那还真是多谢二位的好意了。只是，野兽之所以能够放心地过上群居生活，不过是因为他们并没有人类那样的智慧与谋划。像二位这样聪明的代理人，可没有办法让我掉以轻心呐。怎么会？莫里亚蒂，你不信任我们两个吗？我们可没有背着你干坏事呀。别担心，黄。这家伙只是在找机会满足自己的表演型人格，并不是真的想针对你我。请原谅，对于一个经历过长期逃亡生活的可怜人，你们应该能稍微宽容一点，允许他放纵自己那被压抑的天性吧。原来是这样呀，那就好。说正事吧，你要我们做的事情，我们已经办完了。办完了？是吗？可是我并没有看见那位大侦探，也没有看见他的那位老朋友。我记得我交给你们的任务是把他们抓过来。啊，难道你把他们藏起来了？打算等我过生日那天，给我一个惊喜？啊，我们确实尝试过把他们抓过来，但你手下的这些野兽，动作没有你想象中那么敏捷，而且你也没有把他们的控制权完整的交给我们，不是吗？确实，你可真是个机灵鬼，让我想起了我还在当犯罪组织首脑的那段时光。当时的二把手就一直在试图诱骗我放权给他，好让他能够反客为主。没关系，我不会责怪你。我相信你们确实尽力了，毕竟那位大侦探实力超群。即使你们已经帮我确认了，他现在也只是以投影的形式存在。我们此刻没能抓到他，这并不丢人，也不足以说明我们的野兽就真的欠缺战斗力。事实上，我非常相信他们的潜力，因为他们是大自然法则的一部分。大自然的法则？你们知道吗？在我的世界那边，古代的哲学家们把组成世界的基本元素分为水、火、土和气。一滴水，一簇火苗，一抔土或者一丝空气。单独而言，它们都是如此的弱小，如此的不堪一击，但你就是无法消灭它们。你不能消灭组成世界的基本元素，因为那是在与整个世界为敌。今天，在大侦探进入禁地之后，这些怪物就出现了，没有任何人力的迹象，也和你们这些 Vita 所遵守的律法并无交集。这意味着什么？他们是编写这个世界基本法则的人所留下的一道保险，甚至他们竟与过去囚禁我的那种力量同根同源。多亏了两位的帮助，我们在第一时间从遗迹中取走了保险的中枢，将这些野兽纳入自己麾下，也离大家最关心的真相又迈进了一步。或许吧，我只希望当你真正揭开真相的时候，能稍微控制一下自己的论述篇幅。虽然不太明白，总之这些怪物很强，对吧？可是莫里亚蒂，你让他们在禁地前面敲敲打打的，又是想干什么呢？没什么特别的，我想试试看他们能不能把那扇挡住我们进入禁地的门拆掉。虽然大侦探进入了禁地，给了我们这些意外收获，但本质上来说，我还是没能进入禁地一探究竟。你不会是在嫉妒他吧？很可惜，这里的入口实在太结实。不过，我至少发现和那位大侦探一样，
这些野兽并没有受到门禁的限制，所以至少我们能派遣他们进入禁地，代替我们探索，再把发现的东西带出来。现在我也在同时做这件事。那你应该已经有所发现了。当然，我们的禁地，或者用它本来的名字方舟，足以构成一个自给自足的小型生态圈，只要我们把它修好即可。如此一来，它将成为一处绝佳的庇护所，比我们在城里那个临时基地更是先进100倍。我不知道你有几成是认真的，你该不会想说，你费尽周折，只是为了要得到一个属于自己的小窝吧？倒也没错。在这与弗洛斯相对的赫斯珀，我会再次建立起属于我的犯罪帝国。不管是你们那3个小鬼，还是其他任何愿意效忠于我的人，都有权踏入这片土地。不过大侦探除外，我可能会把他踹下那座桥。你说的是真的吗？我在想，如果你想要的真的只是一个容身之所，那么等你建设起赫斯珀之后，可以和弗洛斯的我们友好相处吗？本相的维塔，你的提问很有意思。在作答之前，我也想问问你，当初你为何会第一个下定决心选择追随我这样一个恶人呢？我吗？让我想想。首先是因为你说能够为我们揭开这个世界的真相，预防即将到来的灾祸。我是城市代理人的一员，不希望灾祸真的降临，所以如果能找到真相，消灭灾祸，我当然愿意听从你的要求。另外，到目前为止，你也没有做过什么真正意义上的坏事，对吧？我们都知道崩坏兽的灾害与你无关，对福华大姐姐你也没有刻意下手伤害，不只是我和兰，你对弗雷德、皮特他们也都很好。有时候我也在想，当初你一个人被关在展览柜里那么久，是不是有些太寂寞了？所以重获自由之后，才会加倍珍惜我们这些手下。总之，既然你还没有做过真正的坏事，那么我也不介意暂时跟着你。最后，当然也是最重要的一点，兰也说了，我们可以跟着你。我虽然没有兰那么聪明，但我相信着他的想法总是对的。所以，既然兰说了可以，我就觉得没有问题。原来是这样啊！谢谢你，本相的维塔。我感谢你的诚实，感谢你对我的信任。在我看来，这一切都值得嘉奖。是的，出于回报，我决定。提前执行计划的下一步。快！我劝你还是不要轻举妄动哦。他们的中枢此刻在我手里，而且，要是你也有个三长两短，还有谁能够主持局面呢？你现在要冷静下来，冷静，然后思考，疯狂思考，
就像你平时一直在做的那样。嗯，你什么时候下定了决心？你指哪件事？下定决心抛弃你们，还是下定决心攻击刚才的那位？不过这两个答案倒也没什么区别。反正你也从未相信我刚才的那些幼稚发言。孤独的莫利亚蒂想建立他的犯罪王国，这种骗小孩子一样的说法，当然只能骗到本相的维塔，但这就足够了。别露出这种表情嘛，我们不是彼此彼此。怎么？你难道不是这样想吗？你把信息泄露给那个大侦探的时候，难道不认为我对这一切心知肚明？无妨，无论你是否想到了这一步，我都配合了你。毕竟对我来说，让自己被骗也有足够的好处。比如说，多亏了你，我对大侦探的位置已经了如指掌。你打算在基地里设伏？怎么，这不是很正常吗？思考，思考，疯狂的思考，结果当然是尔虞我诈才对呀。告诉我，你到底想要什么？你一开始就拿到了中枢，早就取得了这些怪物的控制权。要袭击我们，你有太多的机会，没有必要放任我们回到这里，在恶趣味的突然发动攻击。而且，你完全可以一次性解决我们两个，没必要先在我的面前攻击黄。对我来说，黄就是你的人质。你想把我逼入绝路，再向我索取一个你需要的东西，一个你用蛮力无法夺取的东西。我说的没错吧？先觉的维塔，你真的想得到我的回答吗？好吧，告诉你也无妨。虽然在我看来，自己从头到尾都在讲着重言式，逻辑学里无用的废话。事情会变成这样的唯一原因，只是因为你算错了。算错？你说，你觉得我早就得到了怪物的控制权，所以没必要现在突然出手袭击。但如果我就是在等你彻底松懈呢？听到我和本相的维塔畅聊那些幼稚构想的时候，你一定非常放心吧？因为你听出了我正在欺骗他，因为我还在欺骗他，所以你认为我还需要他。一直以来，你都在暗中保护他，你比他更清楚和我合作的危险性，所以你总是想确保他处在一个比你自己更加安全的位置。我说错了吗？可惜，你算错了。我在欺骗他，不代表我还需要利用他。就像我现在留着你，也不是因为我还需要利用你。这一切都与你们本身无关。重视计算本是一件好事，先觉的维塔。只可惜，在弗洛斯这样的乌托邦里，你没有见识过真正的恶人，也因此漏算了太多对你来说匪夷所思的可能。真正的恶人，并不会过多依赖算计。要知道，一般而言，暴力远比智力方便得多。而我把你逼到绝路，也只是因为我想这样做。啊，一下子就变得这么安静，还有点不习惯呢。这下陪伴我的又只有你们了。不过无所谓了，反正这也不会持续太久。
将来他们又会再一次醒来，这算是野兽们的本职工作。对，也像你一直以来做的那样，不知道下一次你再度归来的时候，会见到什么样的本相和仙诀呢？唉，不过变成什么样都和你没关系了，瞎操心也没用了。毕竟，在拥有了城市代理人的权限和禁地的启动器之后，这个世界的一半已经在我的控制之下了。还是赶紧继续吧，让我们看看这场哈姆雷特究竟能演到他的第几幕。